乒乓球 WTT 新加坡大满贯赛事首日战报，国乒出战喜报不断，林诗栋3-0迪奥，孙颖莎3-0温特，王楚钦3-0法尔克，刘诗雯3-0田智希，梁靖昆3-1西蒙高茨，蒯曼3-1冯天薇，王曼玉3-0刘星颖。马龙的比赛还在进行，结果可想而知，可以看出国乒的统治力有多强。随着比赛的进程，比赛也会越来越精彩。赛场上球员们也是英姿飒爽，斗志激昂，不管是白皮肤黑皮肤黄皮肤，不管输还是赢都不是那么重要了，能打出自己的水平，能与各国高手切磋，在这特殊时期给全世界人民带去一场乒坛盛宴，展示出竞技体育拼搏的魅力，一切的结果都只是个开始。球迷们在一饱眼福的同时，也不要忘记与我互动，说说你们对比赛的看法，我们一起互动，一起进步。喜欢的球迷点个关注，下期继续分享。